今天又让我挖到了一家藏在巷子里的宝藏面馆，不行，我得再来一碗。特别是这碗雪菜肉丝面，酸爽开胃，嗦上一口根本停不下来。还有这干了将近40年的鸡蛋灌饼，真的是麻餐的香。商丘人在淮南的第109顿。如果你想吃的话，一定要早来一会儿啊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是林福。来到寿县的第2天，了解到藏在古城巷子里边有一家面馆非常不错，特别是那个雪菜肉丝面，也是很多当地人心中的天花板。还有一个干了将近40年的鸡蛋饼，今天就让我们尝尝怎么个事儿啊 ！Let's go。鸡蛋饼咋卖的3块钱一个。来一个呗。干了有多少年了？干了快40年了。来一碗雪菜肉丝的，加个鸡蛋，加鸭血，手工现拉的面。这是熬的骨汤吗？对，牛骨汤还是啥的？牛骨头汤。这是鸭血。这个辣椒一定是少不了的，交给。这是一碗雪菜肉丝面，加了鸭血和鸡蛋，这么满满的一碗，一共是10块钱。还有这个鸡蛋饼3块。先来一口这个雪菜尝一下。我看这里面的有一阵子那个压出来的那个，可以啊，有点东西。这个雪菜吃着既酸爽又开胃，而且到嘴里面之后是比较柔软的一个口感，好吃。近距离感受一下这个面。这种手工的面就不用多说什么了，吃着很筋道。你看一下这个面啊，每一根都挂满了汤汁儿。哇，这碗面真的好吃啊！我觉着我已经很长时间没有让一碗面这么惊艳过了。这碗面的灵魂所在就是在于它的汤底和这层浇头，雪菜酸爽开胃，汤底纯吃留香，每一根面都挂满了汤汁，真的是好吃到停不下来。这个雪菜的酸爽真的太到位了。这个是鸭血，这个鸭血在碗里面泡的也成酸辣的了，好吃。这个是艾格。这个鸡蛋我也要裹上这个雪菜，这个雪菜真的是太好吃了，它怎么会这么好吃呢？哎呀，不行，我得再来一碗。老板，我再要一碗牛肉的，我又要了一碗香辣牛肉的，这一碗是11，再来上一勺这个辣椒，这一碗就放点醋吧。哎呦，这样看起来就很不错啊。这才刚刚9点多一点就开始收摊了，卖完了已经。如果你想吃的话，一定要早来一会儿啊。还是先尝一尝这个浇头。哇，这牛肉这么软吃着，跟牛肉汤吃的那个牛肉完全不一样。这个牛肉炖的比较烂糊，而且这个味道还比较透。近距离感受一下。可以。今天这是发现了一碗藏在巷子里的一家神仙面馆，真的好吃。你们家干了有多少年了？叔？23年。好吃，要不然也不会连续吃2碗。最后一哆嗦。真舒服。我突然发现还有这个饼忘了吃了，蘸点这个汤汁儿啊。这个在这儿。看到你激动了。可以，它里面放的还有香葱，吃着不只是蛋香和面香的味道，还有浓浓的葱香味，好吃是好吃，但是这个量有点小了，2口就给干没了。今天在这座古城里啊，又是深挖到了巷子里的美食。相比之下，我是更喜欢吃那个雪菜肉丝的，那种雪菜的酸爽真的让你好吃到停不下来。我爱这人间，更爱这朝朝暮暮的烟雾气息。让我们下期见。